OK 啊，来大家已经进来啊 ，video video everybody， 看一下 video 啊，大家最后的二十分钟 ，OK， 我写到明显啊，有时它不是很明显，但是你要猜，你要醒我啊，看还要问什么啦，知道吗？他讲哦，这个是从旁边看呐、啊，这一个啊、其实还不过这里还有讲到了，他们去爬 Gunung Kinabalu 啊 ，Mount Kinabalu， 爬。山很高的山，他们就带这些东西哦。他讲从旁边看是讲就是膨胀了，他没有讲膨胀啊，但是他讲了这里是高山，然后他讲这个是旁边看，说看起来怎样啊？看起来是确实是膨胀的。OK， video video everybody video video， 等下我讨论一点点东西吧，我要讲真一些重要的事情了。来 everybody， 那、啊、很快的，今天很快的，在吗 ？OK 啊。说膨胀了，现在他讲啊，哪里比较高？来 P 还是 Q？ 太多 P 还是 Q？P 还是 Q？ 哪里的气啊比较高？里面还是外面 ？P 还是 Q？ 来来来，派给我一下。嗯 ，P 还是 Q？P 还是 Q？ 里面还是外面？现在这一个是他在高山，他讲了喂，你看到吗？他在高山 ，OK？ 啊 ，P 还是 Q？P 还是 Q？ 再来，他膨胀啊！现在这个面包是在山顶的哈，现在是里面还是外面啊 ？OK， 很好，再来。不会的，更需要回答啊！我跟你讲啊，不会的，你更需要讲一声。还有吗 ？Video video 啊 ？OK， 为什么它会膨胀？因为首先啊，它在高山，我们讲对不对？它讲了，它在高山啊，为什么会膨胀？因为里面的空气在往外推推推，所以你看到那个包装是膨胀的，所以你要不要改你的答案？里面比较高，外面是低的哈，现在知道吗？他讲了他在高山啊，高山就是空气比较少哦，里面装的空气是低低低的空气来的，应该讲它是平原的空气，所以里面呢、啊、空气是平原的空气比较多的，所以里面比较高，明白吗？所以他讲那你的感染比较高啊 P 啊 OK 为什么啊 P 啊，因为里面比较多空气的粒子就可以了啦、哦、P kerana lebih banyakMolecule udara、嗯、你可以这样讲啦 P because、there are more air molecules in the package inside 啦，里面里面比较多空气的粒子啊，因为它里面装的空气是平原的空气来的 ，OK？ 嗯，嘉全 video， 来来来 ，everybody video， 开好先。我讨论完这一题，我就要讲一下其他东西哦，很快的，大家。Bosco 啊 ，video 啊 ，Bosco。OK 啊，写了吗 ？Justly， 还有 Justly 的朋友，所以一个人比较高。一个人比较低哦，他在一千尺超不及跟我讲啊，我就返回上去啊，有时候没有吵完了要讲啊。OK，Justin、okay, 就在三千米、的高度 ，bandingkan tekanan atmosfera 啊，比较一下他们的这一个气压，所以我讲了哦，这里是比较少的啊，下面越下面越多的哈，那个空气哦，所以气压高。OK， 中间中等这样啦哈，我们讲。所以这里气压低就是这样罢了啊。现在我们学着它一起写啊，我们要用这个字 tekanan atmosfera 啊 ，R 比较高，高过 S tekanan atmosfera， 其实不难写的，你知道吗 ？atmo， 然后球体叫 sfera， 哦 ，atmosfera 啊，the R。Lebih tinggi, lebih
tinggi daripada S lah, 就好了 lah. DS, S lah. The air, the atmospheric pressure, atmospheric pressure at R is higher than S. Bosco， 我要按在哪里呀、啊、？Ask to start video， 写了吗？OK， 所以呢，气压低啊，你们、大家知道上到很高的山比较难呼吸了，对不对啊？有听过哦？为什么上到高的山比较难呼吸啊？我跟你讲，跟刚才我讲的那个横膈膜 Bosco 的那个肺有关系的。我们的那个肺啊，打开来嘛，对不对？那个横膈膜往下的时候，就是打开扩张那个肺哦。可是上到去上面那、啊，我们扩张我们的肺，就是为了降低肺里面的气压、啊，才可以吸空气进来。可是上到上面哦，你怎样扩张你的肺啊？外面的气压、啊、还是很低，你的肺里面又低，它的那个外面的空气也是低，没有空气把它推进你的肺，你没有气压、啊、把它推进你的肺，知道吗 ？OK， 不过那个比较复杂一点啦、啊，现在只是要讲他们的情况怎么样哦。在高点的地方，你只要讲到高点的地方，那个 Jasni 比较难呼吸就可以了。Jasni lebih sukar bernafas， 比较难呼吸啊。Berbanding kawannya， 比起他的朋友。OK， 他几分？两分啊。Tekanan atmosfera。D S 嘛哈，上面 D S yang rendah， yang rendah menyebabkan per， 等下啊，我想想啊，要写这样复杂。OK， 这个我要改一下。D S perbezaan tekanan atmosfera D S dan tekanan udara di dalam rongga toraks kecil. OK。这个是在讲哦，它的那一个外面的气压跟肺里面的气压的差别很小罢了，所以它很难呼吸啊就好了。OK，Jasni has the difficulty in breathing. Compared.To her friend, the difference between atmospheric pressure at S and her and the air pressure.In her thoracic cavity is low， 差别太低了，就是没有很大的差别啊。他的肺跟外面没有讲一个高一个低，所以就呼吸不到了。要很明显的一个高一个低才可以呼吸得到的。OK， 写多一句，他的关系啊，这个啊 ，semakin 这个容易的 ，tinggi altitude semakin rendah。
tekanan atmosfera. The higher the altitude, the lower the atmospheric pressure. OK, 完了的啊，我写完了啊，我要讲个东西啊，大家写完先啊，写完了给我一个反应啊，全部人写完了 type 在 chat box 讲 done， 我要问你东西。OK， 写完了讲 done。 OK， Alicia 你真的是网课好像比较好哦你比较容易上是吗？还是没有这样多朋友的干扰OK done 啊，还有谁？你吸收很快的哦。 Everybody OK， 我要讲这东西啊，下星期三哦，下星期三啊，我要回去，这是 AMTC 的哈。 OK， 那个Budima 的我要想一下星期几会在那边。 OK， 下星期三啊，几要点呢哈，我来得及吗？拜一拜二拜三表下个星期四。 OK， 大家下星期四啊，早上十点，大概这样的时间啊。 OK，如果叫你们来拿笔记的话咧，有谁会回来拿？我现在问的问题只是这样吧啊，有谁能够来拿吗？下个星期四早上十点左右，给我知道一下啊。OK， 下个星期四早上十点左右哦，在这个补习中心哦 ，AMTC 这边，阿妈美德，布迪曼下午哦，所以是这样哦，说十点呐、啊，比如说十点我在 AMTC。然后十二点我在这个哪里啊？伍迪曼，哎，不是伍迪曼 ，sorry， 我讲错了，那个阿高伍迪，会有人来得到吗？还是你们安排不到时间来？还是需要星期六这样的时间？我知道啊，现在啊，OK， 我知道有的人要因为你们需要问父母嘛，不确定嘛，是不是？我先安排。我先讲这个时间先。拜一我叫我拜一啊，我叫果果再问你们多一次，你们记录下来先啊，等下问你妈妈爸爸还是妈妈 OK， 看一下这个时间有什么问题啊、这里油站的啊，油站的是早上，对，对，油站旁边的是早上，这样讲很好笑，这样我是要这样讲。阿卡布蒂其实在180的，大家180后面，这个怎样讲呢哈，在 Petronas 大概是这样 OK， 如果是有特别的情况啦，我会再另外安排，可是如果可以的话我们先安排哦。对， 我没有写到日期哈，下一个星期四就是14号，因为我印很的话我需要一点时间。So, 你们 form 1 form 2的啊，我会先印。form 1 and 2。因为 form 4 form 5啊，如果你们有哥哥姐姐他们问到啦，他们比较快可能要开学了，我就没有这样快学，我先印了你们的先。我没有办法一下子弄太多这个。OK 啊，所以星期一我再跟大家 confirm 一下，看一下大家有什么问题啊，这个时间 OK。 好的，这样的话大家记录下来聊好了的吼，你可以先退出了，我今天只是要问你这个报啊。还有谁已经印了的啦，不需要印的你跟我讲已经 print out 了的不一定哦，我知道我会在这边到 OK 十点啊，我会在这边到可能十一点左右，一个小时这样啦，所以这个我就十二点到一点这样了。
不过你们给我知道啦，这个只是大约的时间。对了，我知道你们可能爸爸妈妈有做工，如果真的是很多人不行啊，我们就换了，我会换可能拜六还是礼拜。OK，如果是不行的话，我就会换拜六或礼拜，拜一我再问大家。OK 啊，OK，如果你们已经记录下来了，你们要退出可以退出先，可以走路去的哦。哎，呸，你家在哪里哈？如果不是很远的话，我回的时候 pass 给你也是可以。OK，写完了吗？刚才的我会不会开到太大？还没有写完。OK 啊，所以刚才那个哦，其实这一题很重要啊。你还没有走的话，要讲一下啊。altitude 就是高度啊，高度跟这一个气压的之间的关系，这一题哦会出的哈。高度跟气压之间的关系，说高度越高，气压越低。我相信你会啊，只是怎么样写罢了。这个句子一定要会写，高度越高，气压越低。OK 啊，我关掉啊，大家，拜拜，everybody，拜，涛涛。